骑上单车出门兜风是许多人假日休闲的新选择。台湾的自行车风气从原本的运动竞技到现在大家提倡环保休闲，有业者就看上最近这股电动自行车的风潮，引进荷兰百年品牌的高档电动车，典雅的风格加上符合人体工学的贴心设计，果然吸引许多顾客上门询问。它的学名叫做电动辅助自行车 Energy Bike， 那也有人简称 E-Bike， 那它是脚踏车哦，所以脚要踩，可是它有电动有马达，那它只是辅助你而已，所以中文有人叫电动辅助自行车，有人叫助力车。简约的造型其实隐藏许多贴心设计，像是龙头把手可以依照使用者的身材轻松调整高度，前方挡泥板还有汽车等级的三气车头灯，至于链条则是采用封闭式的设计，永远不会绕链，使用者更可以依照路况选择电动辅助的强度，就算是女性朋友也可以轻松骑乘。可以去设定它是骑平路，然后我们再按它可以骑山路、顺风、逆风，全部都可以去调整。基本上在荷兰的平路啊，在自行车道上很难看到16公斤以下的脚踏车，原因是因为在荷兰或者在欧洲北欧，脚踏车对一般的人来讲，它是生活上面的用品，它是交通工具，所以当你在交通工具在骑乘天天在使用的时候，它要很稳，那要很安全，相对的它就要16公斤以上。那这台电动车通常都在20公斤以上，听起来很重，可是踩起来很轻松，很轻松。号称是结合汽车与重机的概念，将所有功能完全融合在车体当中，只要将电池充满电就可以骑上200多公里。不过这辆电动车要价可是不便宜，一辆动辄20万以上，要说是全球最高档的电动脚踏车倒也是名副其实。记者洪家宏台中报道。